Bill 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Bill， 今天要来看土耳其人对上西班牙人。那这场比赛是天梯阿拉伯地图。好，我们稍微来聊一下土耳其人跟西班牙人的差别。那 Map 是选择了土耳其人哦。土耳其人最大的特色哦，是这个火器的血量会比较多一点点哦。那它的挖掘的黄金呢，也是快一些的，是全游戏里面挖掘黄金速度最快的文明。那土耳其人哦，取而代之是它没有这个斗笠可以升级哦，矛兵也不能升级，所以它到了后期哦是不能打垃圾兵的，是绝对是被打爆的那种。所以它的黄金的保存哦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它的后期最精锐的打法是出这个马弓哦，还有这个火炮。火炮的话有火炮术可以加二射程，所以打阵地战来说，或者对方扛着对方弓兵啊，或者是西征哦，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打土耳其人的话，最重要的还是要出这个西班牙征服者，不是西班牙征服者，土耳其火枪兵哦。土耳其火枪兵的话，攻击力很高，但是它的机动性很不足，所以目前的预测起来，土耳其人在城堡时代会比较被压制住，因为对方西征是有机动性的优势在的。那后期有火炮术之后，土耳其人的话压制会比较强大一点。那刚刚提到垃圾兵不能升级哦，但是有给他一个补偿，这个落马可以直接免费升级变成大落马，而且变成大落马免费升级之外，还会直接给他多了一个远防，所以他抗电死能力会好一些些，而且二攻二防都有满。所以土耳其人后期哦，通常都是打一个土耳其火枪兵加上这个大落马，不然就是大落马配马攻的路线。那马攻路线哦，反而是也是不错的选择，因为他的三攻三防也是有的。而且土耳其人的马弓哦，血量是游戏里面最多的，啊，只要点下银冠之后，血量可以高达100滴血，血量非常的厚。那么第二厚的话，应该是这个越南人哦，我记得是94滴血哦，两个都血量很多。那土耳其人的话，打马弓后期可以打马弓骆驼，还有土耳其火枪兵，啊，还有大骆马这几种选择是比较适合他的，还有火炮，所以战术上选择来说会比较多元化一点点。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西班牙人。西班牙人的话最大特色哦是这个火枪兵的射速会提升 18%， 对他的射速来说是全游戏里面最快的火器单位，但是他到后期哦也没什么选择可以打，基本上能打的东西就只有这个游侠跟西征还有大罗马这几个选项而已，还有骑兵选择上来说就会显得比较被动一点，但是城堡时代来说他基本上是没对手的哦。这个西征射得很快，应该说有对手分跟这种缅甸的飞镖骑兵了吧，有点算是五五开哦。但是我觉得飞镖骑兵数量一多，贴上去打西征的时候反而是会逆转的，因为西征的射速终究还是抵不赢飞镖骑兵的。所以我觉得西班牙人这个文明有点显得尴尬，他的城堡时代虽然很强，但是也不是说到无敌的。当然到了帝王时代之后，选择性又少，没有转出游侠，基本上就是要 GG 了。那也是西班牙人的一个玩的重点，要怎么玩才会打得好，是其实蛮需要去考究的，考究吗？就是练习的。好，那右这边哦，提早把三只鹿都赶完了，这只鹿才吃到一半哦，你看这个肉量慢慢在减少，肉在腐烂了。那西班牙人啊，后期跟土耳其人对比，我觉得还是哦，会比较容易出现那种双方对抗的一个画面哦，就是城堡时代 ，map 会劣势，帝王时代又可能会稍微劣势。那变成 Viper 会有优势这样子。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两边的一个状况吧。那 Viper 这边上的时间算正常的，好，19P 点封建点这个织布技术，但是右这边是17P 哦，18P 哦，18P 就点下啊，18P 点这个哇没有 ，Viper 是点20P 哦，20P 村民，又是18P 超早的。18P 这边应该是会按到三棒棒吗？两个人挖金，感觉是要点装甲步兵哦，才会按到两个人挖金，不然通常是一个人挖金哦。好，这边出门了三个人 ，OK， 果然是三棒棒。好，这边稍微加速一下。好，这边三棒棒过来，能不能抓到一村呢？这边就看一下右的操作，装甲步兵管点下了，哇，扁了一拳，回头开靠，但是这边又有高地优势，但这边想要等装甲好，
但这边还是开靠起来了。那第一时间打到了非常多村民血量，这个刺头直接拉到前方去卡村民的位，打到村民的移动位置之后收掉了一村，哇，非常长漂亮。右这边拿到一村优势，还有中甲步兵三级好了。那右这边没有选择到后方继续绕绕资源点，反而是选择直接打这边模仿。那边是想要直接把模仿给砍掉，哇，直接赚个100目。那这边由于是上高地的装甲步兵的关系哦，砍一刀伤害其实蛮高的，这一刀是多少滴血？我这个跳太快了，有点看不太懂，大概八滴吗？是不是一刀八滴啊？有点像，应该是一刀八滴。好，瞬间砍光，哇，直接赚了100目加50咯。Viper 这边点下的是一级浓一级木，点的非常浓。右这边是没有点下农田技术的。右的打法比较算是以前的 Meta 的感觉，因为以前的打法都是打前线快攻的话，到城堡之前都不会点一级浓。大概这个多古早，大概是 HD 时代吧，连绝地板都还没有出的时候，那时候的人都很习惯一级浓都不点，然后只点一级木。到城堡时代才开始点一级浓一级木，这是老人打法啊。边这样的好处是他不点一级浓，可以更快上到城堡时代。但是缺点是这个农田吃太快，城堡时代很快就要需要撒第二片农田，导致上城堡时代的时候经济其实没那么好，可能会被拖一下经济你的田会一直在重复农耕的关系，木头消耗量太大了，你没办法第一时间转出 TEC 就比较尴尬一点。那 Viper 点下一级农的好处就是它可以在城堡时代有多余的木头，可以瞬间开出3 TC。那农田会也比较 不太容易会断掉，这是一个比较细节的一个处理后期的方式。好，那我觉得 Viper 现在是有点劣势因为 Viper 现在是出刺头开局，因为刺头的话很容易被长龙兵挡下来，而且对抗这些单位也是很容易打输的。副攻加长兵的好处就是让对方没办法去第一时间去做骚扰或去解掉这一坨兵的一个问题。那这边一定要出一点工兵啊，或是战矛兵去做防守，才能挡下这一坨副攻。那如果你出刺猴的话，连装甲也打不赢这是非常难打。这也是为什么我喜欢这个打副攻原因明明是玩波兰，但是我都很喜欢打这个副攻。因为步弓给的压力实在太大了，只要几只长枪兵加上装甲然后加几只弓兵对手就不敢直接硬上了，或逼迫对手转兵除非对手真的直接按了十几只肉马，那我就认了，我就真的是认了。好，这边直接绕到左边的魔方，这魔方重新盖了一个。好，结果吃果子又被再倒了一波了吗？左边这边没有抓到绕单村民，让右的村民逃过一劫。好，这边装甲步兵直接上来硬靠，硬靠到一只残血的村民，能射掉吗？没有办法。但这一只村民有点危险，血量也是半血了。但这边毛兵依旧还在输出。好，这边赶快跑，这边看到中鸟在追了。好，刺猴过来救一下，但刺猴这时候还是不能上去打。装甲步兵还在的情况下，刺猴最好是不要轻举妄动了。好，这边村民可能稍微拉一下，还是不用拉，不用拉，不用拉，直接就去伐木。好，退一下，退一下，哎呦，有点危险，这个要拉了。好，稍微往后拉一下 ，OK， 直接引到 TC 的射程范围内，消减掉了装甲步兵的血量。好，刺猴的血量被保留住。工兵的部分三只可以用毛兵轻松解掉。哇， Viper 这波解得很漂亮而且这边刺头也没上去砍这些工兵反而是让了毛兵去解决，那自己刺头要出门继续骚扰给对手压力。那 Viper 这边很偷连一级射都不点，直接用三只毛兵去跟对手换。那右这边也是也没去点这个一级射，所以其实杀伤力来说没那么强大。那可能这也是 Viper 看到一个细节嘛，对手没有点一级射，他自己也不点。因为正常来说情况，大家都意识到出工兵就是要点一级射，当然这个观念也是没错。但如果对方没有点的情况下，其实你也不用点。但如果对方点的话，你就要赶快去补下了。大概是这个概念。不点的好处就是可以马上升到城堡时代，开农打后期。
我们这边稍微加速一下，应该没什么太大意外，也会很顺利的上到城堡时代了。那因为这边已经挖石头了，第一时间应该是要来打这个西班牙征服者。那 Viper 的部分哦，应该是会去打一个骆驼开吧，或是直接升轻骑兵开局。你看这三只石头升到城堡时代是可以直接变轻骑兵的。好，升到城堡时代又点下了一个 TC。好，果然升到轻骑兵。轻骑兵这边还抓到一村，哎呦，很赚。好，这里还有一村，两村，哇，总共抓了三村哦。Apple 用轻骑兵直接抓掉那么多村，那右这边呢应该会先出几只骑士哦，稍微来挡一下 Apple 的进攻哦。那待会哦才会去下这个修道院哦，修道院应该不会第一时间下，因为有这个轻骑兵的压力在的关系哦，所以修道院不能太早下，不然很容易被对手抓掉。那 Apple 这边呢可以出少量骆驼，然后转出修道院啊，果然，因为对方出骑士嘛，你出修道院一定是不亏的。那可以在第一时间哦，去赶快把这个圣物哦搬回家里。那这边还可以考虑转点骆驼，那这个就是我西人的一个兵种多样性，让他转兵来说没什么太大压力在。这边看到骆驼，不敢直接硬上。好，继续再绕一下，补下了耕种技术。哦，僧侣开始往外走。那 Viper 这边的打法算是比较正常开局哦，直接补下了三 TC， 好，三个城镇中心补下了，开始要来爆肉量了。那他这边哦，应该也不会爆太多马，最主要原因是因为他现在稳住三个 TC 的肉量的消耗量。这边哦要多撒一点农田哦，黄金上来说一定不是问题哦，那黄金好像有点太多人在挖。因为土耳其的黄金挖掘速度本来就比较快一点了，这边可以考虑哦，把一些挖黄金的村民哦去撒农田。好，这边直接遭到一只骑士，很赚。Viper 这边手速非常漂亮。好，这边上高地要互打吗？还是继续跑？好，但是右这边城堡盖好了，西征出来。那盖的位置偏后方哦，那我觉得这个位置其实还可以哦。如果更可以的话，盖这个位置是更好的，但没有办法，他这边一开始这边被压制住的关系哦，所以只能选择折中哦，盖在这个地方哦。不然我觉得守住主金才是比较重要的一个地点。好，这个地方盖下去，小石头可以稍微守到。好，那 Viper 打法现在要开始挖石头，还是要来转出自己的这个土耳其火枪兵哦。好，那农田开始越撒越多。这边还稍微过来跑一下，跑过来帮自己的村民补血。哇，白婆看来不是惯老板啊，还懂得要帮村民补血。哦，是我的话，我就不管他了。哇靠，这里是怎样？直接抓打破一个洞，然后进去抓了三村、四村。哇，白婆直接领先了七村，优势非常大。村民数已经明显拉开哦，13村。还补下了神圣思想，神圣思想补下了，还有这个僧侣，待会还有这个宗教狂热可以使用。补下神圣思想之后，僧侣的血量会变多，变成45滴血，那移动速度也会快了一些。待会去捡圣物哦，或者招降对方的僧侣哦，不是招降对方的骑士哦，会快了一点。那其实右也可以考虑打这个僧侣战了。在下次 PUB 改版之后，西征的虽然防护率会下修一点点哦，远防会变成一，近防还是2，而且僧侣战哦也会有这个招降的范围，再多增加1的科技哦。但是比较补足了西班牙真的是适合打僧侣战的一个特性啊。那西班牙确实哦，这个征服者防护也是偏高，2+1/2+1，跟骑士没什么两样，而且攻击力又太高了。好，那四只僧侣在家里，这边已经点到了4个圣物嘞，有点早啊。好，四只僧侣看到对方牺牲过来，直接招降一波，直接被点掉一只僧侣，能招到一只吗？哎呀，招到了。好，这边点下了宗教狂热，好速度增加。好，自己的火枪兵也出来了。火枪兵血量是4滴血，那不叫不害怕驼车一发打倒这些单位，
那白跑这边要尝试前压，但他应该也知道现在前压可能会被鸭子打。你找到吗？找不到，跑掉。哎，结果这边有洞，又直接钻了这个洞进去，开始射。OK，一发，打了一发，哎呦，躲进去。这边 map 不被迫收村哦，不然这边的村民会变成标靶，让对手尽情的开射。那 map 家里的兵其实也没有办法去阻止右这边的骚扰，哇，直接被射掉了三村，很痛。五村，这个火枪兵努力在抵抗，但是数量上明显上是劣势的。好，中间盖一个城堡，哇，这个城堡盖这个位置，很明显是要来针对这个修道院的哦。这个修道院只要被射出来，它就会把里面的生物给捡回来。好，看一下来偷生物的概念了。好，那像又极力的在控这一坨西方征服者，拖延时间，让对手 Apple 没有注意到正面发生什么事情了。然后这边还阻止了 Apple 的。僧侣捡生物回来，有的手速真的很快。现在回头射个一发，哇，牺牲血量其实掉的蛮多的，那应该是要来挡住这一波的骚扰了。好，剩下一两只，一只。OK，第二波牺牲会直接冲进去吗？这个血量应该是有升吧？有升血量75滴血。好，Maple 把城堡盖在这个位置哦，其实还不错，但有点小尴尬哦，这个冶金没有锁到。如果他可以把城堡盖这个位置哦，会更好一点，因为这边有两块金哦，可以顺便阻止对手挖金。这边出兵的话，也可以直接打到上面的金矿去哦。好，这边再补一下伤害。哦，这波进来又屠了蛮多村民的，这边补一下大学吗？对，大学。五个大学堵下口，但这边没有村民堵口，尴尬，来得及吗？哎呀，这个城门来不及堵口，又被他绕了出去了。当然，刚刚这个城门盖好是可以直接解决掉了，这三村可能就没事了。这个 Viper 手速慢了稍微一点点哦，有点可惜。但这时候 Viper 已经点下了帝王时代，我们奇怪了，家里被烧了，你这样子还可以点帝王时代？我跟他玩的真是同一款游戏吗？如果是我被又捞成这样子，我早就生活无法自理了，怎么可能还去捡这个帝王时代？哇，高手过招就是特别精彩，有一种我到底看了三小的感觉。哦，这边火枪兵居然直接被射倒一堆。好，第二波牺牲又进来。哇，又这边骚扰打得非常极致哦。本来 Viper 的村民领先大概快20村，现在村被拉近到只剩6村而已。这边牺牲依旧还是解不掉。那 Viper 在里面盖了一个修道院哦，是要把外面生物搬回家吗？看起来是哦。哇，这个生物可能赶快捡了。火枪兵很努力在输出，但一直有点炮枪，没有打得很准。找一下，能招到吗？哎呀，来不及！哇，第二波又再进来，现在怎样？轮班上阵，轮班啊，轮班式牺牲。刚早班已经打到这里来了，好，现在换晚班进来，继续骚扰。好，那土耳其 Viper 已经点到帝王时代，巨头已经开始拆了，那火炮也在点了，哇，火炮出来，真的要小心牺牲哦，牺牲打火炮伤害是很高的，那一发11滴血。好，这边牺牲有点没控好的感觉，送掉了一些单位。
好，那果然啊，又在城堡时代拿到了巨大的优势哦，可直接把对手 Viper 压在家里打，完全不能出门哦，因为机动性真的是偏差了一点点。好，变牺牲看起来也是要送光了。这边要来硬点火炮吗？哇，虽然换掉城堡了，但火炮也被换掉了，但不亏，至少换掉一株城堡。好，白婆这边巨型投石机会在生产吗？要继续进攻吗？好，家里牺牲的问题还是没有解决完了。这边补下了两个马厩，应该是要来爆落马了啊！到帝王时代，轻骑兵直接升级大落马。哎，这边想要偷生物，结果直接被射死，尴尬。就这边偷生物大失败。好，这边点下了重装骑士的升级，看是要来走游侠路线了吗？果然西班牙人就是要打游侠，不然要干嘛，对不对？土耳其人 Viper 这边如果遇到游侠的话，直接转重装骆驼也没问题哦，三攻三防也都有。但我觉得到了帝王时代还是会被 counter 的，西班牙的一个路线太容易被挡下来了。好，这边看起来没什么事，我们稍微加速一下。那中间这块地我觉得还是要赶快拿下来啊，这个右或者是 Viper 赶快来这边盖个城堡比较好。现在谁有优势谁就过来盖，我觉得 Viper 赶快过来盖比较好。现在 Viper 有移动城堡的资源量，还有这些单位哦，其实是可以考虑的。哎，这边差一点要被射进去了吗？这边石墙能盖下吗？还点下了躲墙，躲墙升好之后血量变3000滴血，但是这个墙没有补好。哎，这里有个洞哦，这个房子爆了可能会进去哦。哦妈，在乱窜。好，直接射爆房子，可以冲进去了。Holy sh！ 好，落马加火枪兵过来解一下。哎，结果没有发现那里有洞。好，这边是选择撤退回打。但落马打这些牺牲伤害实在太低了，因为牺牲是三防了，近防五，但 Viper 还没点下一攻的关系，所以攻击是七加零呢。打一滴牺牲只有2滴血伤害，就说牺牲的防御率很高，不知道在搞什么。好，那火枪兵升到精锐，血量来到50滴血，多新增了6滴血量。那火枪兵攻击变成22攻，增加了5攻哦，非常多。那这边果然又盖下城堡，他也知道这边是非常需要夺下一个地点，因为这个都是两边的冶金哦，这个冶金不赶快拿下来，可能会出大事的。那现在冶金又有优势哦。好 ，Viper 这边点下了二级射，分增兵技术。好，修道院的生物应该都搬回去了。OK， 四个生物还是挑钱。那 Viper 这边要注意一点哦，因为他这边黄金跨入挖完了，这边是要硬仗了吗？看起来是要硬仗，火枪硬点巨头。哇，火枪直接射爆，射爆之后撤退。哇，两边都是针对工程器在输出的，对方单位根本无视的感觉。Viper 的资源非常吃紧，右的资源也是。但 Viper 这边还没点下二级攻、三级攻，那右已经开始点了。结果这边升了重装骑士之后没有出重装骑士，这里出重装骑士确实不太好。因为这个火枪兵哦，可以很快集火掉游侠单位。好，那 Viper 能守住吗？这里有3台巨头，哎，巨头直接被点了，血量开始变少。
火枪直接硬点掉一台巨头，第二台巨头也要开始点了吗？第二台巨头硬点点掉应该可以，把第三台没办法点掉，先行撤退，换掉两台巨头，但自己损失了非常多的火枪兵哦，大约八支左右。好，又这边第一时间点下三攻哦，哇，那这个落马优势非常巨大、哦。那 Viper 后方也是有一些村民哦，再去抓的动作。但这边看起来也是稍微骚扰到了一下下、哦，让又的村一些单位回家救了一下。对前线的兵力压力其实没那么大的。那我觉得 Viper 还是要赶快点下三攻哦，因为人家都已经有三攻了，自己还没有，落马还出这么多的情况下，其实蛮亏的。毕竟你落马攻击一升级高，这个打这个巨型投石机哦，也会比较快一点。这边感觉不太错，不太适合出火炮的感觉，因为火炮太容易被抓掉了。好，巨型投石机会被再点掉吗？后面有村民在修理。好，这边用落马当做一个人墙挡住第一波进攻，但是还是被收掉一台巨头。巨头在上方继续在输出火枪兵，后方想要找机会去射巨头，但是后方一直有村民在修理，所以这次选择放弃进攻。这边又也点下了射程的升级，这边大落马 Viper 直接上去硬砍，巨型投石机可以砍掉一台吗？哦呦，火枪兵在后面输出，射得非常快速，直接集火掉了这些巨型投石机。你持续在修理，那右的石头、还有蛮多的、感觉上石头来说还可以用，可以继续修，但修的人有点太少，有点危险。那我觉得右现在很简单、只要把中间这边守住、时间拖得越久 ，Viper 黄金归零、基本上就赢了。哎，真的归零嘞，没有黄金了，挖完了。哇 ，Viper 已经断金了。就这边黄金还有1000多，而且矿区都是在 Viper 的领地上。这波上来，哎，收的不错。香槟输出一下，再点发，点发，再点发。后方的西班牙征服者走了过来，想要尝试做一波打火炮动作，打炮成功，哇，火炮直接倒地，这个火炮果然不应该出啊，泰隆被集火掉了，虽然巨头也是哦，但至少巨头在这个高地上还是有一定的保护力的。火炮这个东西这里显得就有点尴尬了，这边真的要出火炮真的是要火炮术升级好之后再出会比较好，不然这个手太短了，很容易被对手吸针抓掉。好，那右这边意识到这边城堡赶快守下来就没问题了，赶快点一下围墙技术，提升一下城堡的血量。那 Viper 这边是要放弃进攻城堡了吗？开始要来直接来断金，打他的后方村民。哇，掘金矿村民直接被打爆，这个火枪自动开射一波，回头射一发，炮枪一堆。好，升级完之后血量来到6300滴血。好 ，Viper 终于意识到自己没有点下三攻的劣势，赶快补一下。枪开射，后面巨型投石机被拆掉两台，又这边第一波进攻打得非常漂亮，这边肉马直接穿了过去。好，虽然肉马也是送的差不多。哇，很久没有看到这种火枪大战了，两边都是火器文明，互相开射，而且还是顶尖选手，这个属实难得啊。我反正 Viper 也是很努力在骚扰，先补下第三栋城堡，但我觉得这栋城堡是不是不应该补啊？虽然这栋城堡是补，是要插高地守农田跟 TC 的位置，但现在补下去之后就没有多余的石头可以来修城堡了。我觉得这个一点不太好，这一栋城堡我觉得下不是很好，因为你必须要先石头库存哦，
去做修理城堡的一个备用资源，就像你开店一样，你当老板总是有这个预备资金一样。你看现在资金直接归零了，怎么办？你没有资金了，那你要去资金，你要有资金你就要去贷款，贷款就要买卖买石头，又很亏，对不对？哇，这个很尴尬，又这边资源控管似乎出现一点小小的失误哦。明明知道中间这一坨金矿这么重要，你却把石头投资在后方这个位置，我觉得不太好啊。我觉得家里就直接用这个大落马或是剩下骑兵哦来防守就好了，石头继续留下来，拿来修理这个城堡就够了。这个可能是伏笔哦，我觉得，因为如果大回这样子的话，继续进攻下去 ，Viper 消耗对方的石头，啊自己又没石头情况下，你势必一定要是买石头出来的。那你买石头的话，你这边挖黄金，挖出来的黄金也没办法生产黄金兵或者是转兵游侠，都没办法。你一定要去把所有的黄金拿出去投资在石头上，这是一个不好的一个示范。好，那又这边点下了霸权科技啊，霸权科技点下去之后，血量会变成80滴血，攻击会变9攻，防御还会变成是3。零加三，零加四，就让村民有这个战斗能力啊。细说战斗能力哦，也是让对方的单位哦，骑兵去骚扰来说会比较困难一点哦。要砍比较多刀，哦、生存能力变强了耶，你看完全砍不死一只。好，这边 Viper 持续给对手黄金矿的压力，又这边也是想要守住这一块哦。那其实，在挖这一块挖得很爽。好、哦，这边直接囤了三台巨头。好 ，Viper 这一坨能不能守住，不是关键了。然后这一次能守住 ，Viper 就很逆转哦。三巨头高打低，血量掉很快速，基本上是三发土挖去直接扣1000滴血量。好，把所有挖金矿出去拿来修城堡。那我们刚刚说到城堡没有石头，消耗量非常蛮快的。现在没有黄金，哇，结果 Viper 这边没有控好。让对方大罗马直接钻到后方，直接从这个骑兵的缝隙钻到后方去，攻击到了后方的巨型投石机，有点微妙，这边打的并不是很好。巨型投石机还有一台，这里能守下来吗？城堡的血量剩下一点点，不到1000点的血量，后方骑兵想要上来一点也顺利解决掉了。虽然 Viper 自己的三台巨头被收掉了，但是对方的大罗马基本上也是送光。刚刚 Viper 是用驻守岗位的关系哦，所以这个落马没有第一时间一字排开哦，去阻挡对手西班牙人的一个落马的进攻哦，所以导致中间穿了很多落马到了后方去攻击到了西后方的巨型投石机哦，有点可惜。那为什么他用驻守的原因，是因为他不驻守的话，被城堡射到落马就会直接全部窜过去哦，去攻击城堡，会把自己的落马送光。所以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事情，有时候你在操作这些细节的时候没有控好，就会出现很大失误。你看如果是自由开火的话，贴上去的速度会更快一点，这个展开人墙速度会更快，像这样子。虽然最后面还是会被绕到后面后方去了，但这次就守的还不错，比刚刚那边还好，站岗位置一直不动发呆好上太多了，至少去追击。好，这个城堡有机会拿下来吗？后面的大罗马在攻击村民，但村民有霸权能力的关系，存活能力非常好。这边大罗马直接淹了上来，但是又一直把所有的黄金投资在了这个石头上哦，当然导致西镇数量没办法蓄起来，只能去用罗马撑。那石头上也剩下20几石头，能够再买回来一栋吗？城堡剩下300滴血，剩下一个村民在修理，掉了！哇 ，Viper 这一波进攻打得非常漂亮，居然把对方城堡拿下来了，现在有希望了。Viper 现在零黄金，只靠四个生物躲到了现在，现在靠着大落马把你推了回去，九四一片铁，太狠了。那这边土耳其火枪兵数量依旧还是蛮多的，还有30支。啊，那这边村民可能大难临头了，要来撤退了。好，先补下更多马厩，要来去钳制更多的马了。终于打破了窘境，现在 Viper 可以继续进攻了。哇，真的这一栋城堡真的是伏笔啊，伏笔中的伏笔。
那个刚刚已经有人说，哎，刚刚只有一只村民在修理，很明显是又要放弃了，不是因为没资源。他会放弃也已经是因为没资源了、啊，他也觉得就是再买石头下去很亏啊。好，这边小心报名要来了。哦，外婆居然有看到哎、欸，打破这个房子之后，巨头赶快往后撤。这边肉马也是过来救一下，来打些村民。好，这里终于射到外婆的农田了 ，PC 城镇中心附近，开始要来攻击市中心了。奈何这边点下掘金技术，接下来大包挖黄金了，开挖一波。那现在黄金归零的反而是右这边了，右这边只剩下四个人在挖黄金，黄金量非常少。但这边挤出了骑兵跟板甲技术，所以其实还可以再稍微挡一段时间哦。肉马对抗骑兵还是非常困难的，但火枪兵只要三枪就可以射掉骑兵，其实还算不错的伤害。好，罗马继续往前窜。好 ，Viper 也把这个城堡慢慢往前盖了，开始用这些罗马去骚扰对方后方经济。好，火枪兵投射后方的西针 ，Viper 抽点。我有看到这两只西针直接倒光，哇，只倒了五只西针，很赚啊！给我的西针已经不满十只了。土耳其人 Viper 这边要来转冲车了，哇，冲车点下了。右这边击毙了，其实挡着效果还算是不错的。那后方这一坨火枪兵依旧是个难解之题哦。其实右这边可以考虑转火炮，但是他真的没经济哦，转不出来。火炮打这些火枪兵其实是蛮舒服的。没办法，右的黄金时期已经过了，现在开始渐渐变得劣势了。哇，白河这边还展出装甲步兵，装甲步兵是要来针对对方的骑兵哦。有钱就是任性。有黄金开始挖，直接转兵开始。这个长剑兵进这个冲车里，拆 TC， 然后顺便拆对方骑兵，像我一级棒。啊、Viper 就是 Viper， 这个转兵转得非常到位。是我的话，我可能就想要用落马一路打到底啊，我就不会想要再转这什么装甲步兵、啊、长剑兵之类的冲车。艾尔这边只要有优势哦，他还是会继续把自己的优势扩大、哦，即使要花上一些成本哦，他也是觉得不会可惜哦。那我觉得这是白婆一直很强大的一个原因哦，他并不会因为自己现在有稍微点优势哦，就会把自己的优势给送掉，反而是会更去小心处理了这个优势哦。如果继续扩大下去，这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思维啊。好，虽然这边肉马送的有点下水饺的感觉，长剑兵补一下，这边又打出了狙击，哇，来不及看到长剑兵出来秀个一波，两边又打出了狙击了，有点可惜哦。那我觉得城堡这个真的是蛮关键的啦，这个我觉得真的是细节，中间真的要是继续守下去，我觉得对右来说不会是太差的结果，甚至是可以慢慢把优势打回来。那我觉得右也不敢出火炮，原因是因为对方是土耳其的关系哦，他太害怕 Viper 出这个火炮的部分哦，有火炮术，射程直接屌压他的火炮。那我觉得这也是有一个相克关系存在的关系哦，所以他没有办法第一时间哦挤掉这一坨 Viper 的火枪兵哦。落马后面一直补也确实让他很难受，而且右的落马也是比较弱一些些的。因为土耳其的落马防御远防是7哦，那右的远防是6而已哦，大概差一点，但是差一点就其实差蛮多的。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土耳其的人打这个阵地战的一个细节。虽然火炮术很好用，但是也不是想出的时候就出哦。对方有了这个西阵时候，用巨头来说可能还是比较好用一点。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经济哦。
经济方面应该是两边都差不了太多，因为又前期哦，这个经济碾压挖了非常多的黄金哦。那 Viper 这边由于早期就开农关系了，所以食物跟木头正常来说就会多一点，也是正常的。所以两边真的是没差太多。但重点是 Viper 很早期哦，就拿到了四个圣物，而且守得好好的。前面的修道院被拆掉之后，马上又把后面补了一个，然后去把所有圣物搬到后方，非常精略。黄金明明是非常劣势的情况下，却跟有挖黄金的 Viper 哦，有挖黄金的鼬没什么两样。黄金只稍微输了大概不到一千，哦，石头大概输了十几而已。那两边都点一下工会制度，都有去做个经济调配的动作，打得真是熟识精彩哇！那很久没有看到这种火器文明对决，那我觉得两位顶尖选手打的都是非常的顶尖的，尤其是又这一波城堡撑了很久，真是相当关键。但很可惜哦，没有把这个优势哦继续延续下去了，这稍微有点可惜了一点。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就到这了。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要继续帮我按个订阅，帮我支持一下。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